没有加下巴。一年一度选秀要在7月11日要登场啊，刚好最近我们场馆有蛮多选手来这边调整，做一些影像的记录。然后借这个机会，我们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因为我可能最近还会再有几个选手来，我可能做几部影片来让大家认识一下这些即将要选秀的新秀他们的投球影片，还有他们一些投球数据，大家可以期待一下。那我们这次现在带大家认识一下我们那个台湾体大的选手，他今年是22岁，然后大三升大四，他叫做潘奕辰。那他的身体素质其实算不错，因为他身高蛮高的，大概187公分。然后他之前他有丢到148公里最快，那在去年大专杯也有丢了先发8局丢14三振，只有11分。前几天如果大家有在注意选秀的新闻的话，他也有上新闻，那个我们兵总也有点名他，他的投球动作很流畅。那天是我帮他接牛棚的，那正好也是我拿到新手套的时候，我们来测试一下。我那天第一次接他牛棚的时候，在 catch ball 的时候的感觉，前面会丢蛮多卡特球，因为其他的机制是有一些问题，所以他丢出来的球比较多是会跑卡特球。其实球速一直都不错，他那天在丢的时候球速大概也是145公里左右，然后在隔两天在牛棚的时候也丢到147公里，那速度都不错。但是我们有跟他讨论，有进行一些很细微的调整，就是希望把他的一些手的角度去把它做一些比较合理的训练。所以他这两次的牛棚，其实他的旋转效率跟转速都有在往上提升。那天接起来他的球值是真的不错，因为我记得他的转速是大概2200到2300左右，其实速度还不错。然后他的变化球的控制就相对来说没有这么理想，因为他自己说他过去的武器球大概是滑球，但是这两次牛棚来说控制没有这么理想。反而比较理想的是他的曲球，就是我们数据上测起来比较像是我们说的 slurp， 就是滑曲球。那滑曲球就表现的还算是相对来说是更稳定的球种。那当然直球就2300左右的直球，配上效率差不多是98、99，那其实算是蛮有威力的选手，而且是没有用投手本的状态。那这一次就会有一些多角度的摄影的镜头可以让大家去看，也希望大家可以在下面留言帮他加油啦，希望他可以顺利入选我们中华职棒。OK， 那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投球画面吧。那你今天丢的比上次还快？比上次快。我跟上次跟你说的，你只要这个有挺出来，会差1-2公里嘛？对啊，对啊，就真的今天的极速就是快2-3公里。觉得外旋的比较好。对啊，因为这个有挺出来，外旋就会比较大。对，100，今天就147了。有。测试能不能有打者上去？敢可以吗？会不会比较快？还没有快过呢，你不是快18？蹲点的多啊，就快18，对吧？就打折不太一样，在2天而已，啊，2天就有一点差了，所以再把这个做习惯，我认为
OK 了，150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